想改变身体组成和提升健康状况，不仅需要用正确的动作模式来累积训练量，心肺训练和规律有品质的睡眠也是影响成效的重要关键。在今天的影片中，我会分别和你介绍心肺训练、睡眠这两项重要指标背后的科学，并同时和你分享如何善用科技的辅助来有效管理这两项指标，帮助你更快地达成训练成效。Hello， 你好，我是威力教练。在我教 MET 教练学研习课程时，我都会说要帮助学生改变，不仅要管理每次教练课程时的训练强度和内容，更重要的是能否透过教练的引导，让学生自发性的改变在健身房以外的时间和生活习惯。而我所说的生活习惯，除了健康的饮食习惯以外，日常的心肺训练和睡眠状况都非常重要。但对于绝大多数人来说，要掌握好每一个环节和管理对应的数据并不容易。但你知道吗？心肺功能和睡眠品质这两项关键指标，在科技的辅助下都是能够轻易的被管理。更重要的是，透过科技的辅助，可以让你的健康不再是凭感觉，而是反映在数据上，让你能够做出精准的判断和调整。那首先，我们先来谈谈心肺训练。就我的观察，心肺训练在现代的健身文化中经常被忽略，因为许多练重训的人只把心肺训练视为消耗热量的手段，但心肺训练对人体的帮助绝对不仅于此哦。举例来说，在2010年时，科学家便透过研究证实，有氧训练能让老年人逆转海马回的体积损失，帮助改善记忆力。此外，适当的心肺训练能与重量训练产生协同效益，放大你的健身成效。规律的心肺训练能够改变粒线体的大小和数量，并增加有氧酶的数量，还能够对胰岛素产生敏化的作用，促进碳水化合物以糖原而非脂肪形式储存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规律训练是可以改变体质的，让你的身体变得更容易代谢脂肪。当然，强度过高的心肺训练确实有可能会影响阻力训练的成效，甚至让训练后的恢复变得更加困难。若担心强度过高的有氧影响阻力训练，善用 Garmin 这种类型的智慧型手表来管理心肺训练时的心率区间，就是一个很有效的做法。心率区间被分为五个，是依照最大心率的百分比进行区分，由强度最低的 50-60% 区间一，到强度最高的 90-100% 的区间五。我自己会十分推荐在没有重训的时间，或者是重训之后，一周安排至少2-3次，每次20-30分钟的心肺训练，将强度控制在区间二，也就是最大心率的 60-70% 的范围去执行心肺训练。这个区间不仅不容易对重训的成效造成负面的影响，还能够协助身体的恢复。若你手边有 Garmin 这类的智慧手表，建议你可以善用手表所提供的自定菜单功能，把目标的心率区间设定在菜单当中。以我自己为例，我会直接在 Garmin 中自定有氧训练，并把训练强度目标的目标类型设为心率，再将目标设定在超过 115BPM， 这样子就可以让手表来协助我管理运动时的强度啦。另外，透过 Garmin 这类型的智慧穿戴装置，也能够明确地掌握安静心率。安静心率是判断心肺功能很重要的指标之一。在这边我提供一个表格，荧幕前的你可以先将影片暂停，了解一下以你的年龄，安静心率该落在什么样的范围。为什么会特别强调安静心率的数据呢？因为安静心率不仅跟心肺功能有关，也和身体组成有非常大的关系。在2014年时，有篇研究就是在探讨安静心率与身体组成之间的关联性。在该实验中发现，年龄落在19-20岁的实验对象里，肥胖组别的安静心率分别为每分钟 77.21 下，而正常体态的组别则分别为每分钟 69.97 下。两组安静心率的落差在统计上是非常显著的。影片看到这里，我猜你会问，该如何降低安静心率呢？其实答案就跟这部影片的主轴完全一模一样，就是依靠心肺训练和充足的休息。依照美国心脏协会的建议，一周150分钟的中强度运动，例如快走，或者是一周75分钟的高强度运动，例如跑步，都能够帮助维持理想的心肺功能。这点在 Garmin 的手表当中呢，也有一个周热血时间的功能，可以协助你
管理自己的心肺训练量是否充足。若谈到充足的休息，那睡眠时间和睡眠品质绝对不能忽视。人脑每晚至少需要7个小时的睡眠来维持认知功能。在《为什么要睡觉》这本书中有提到一段话，睡眠不只是支柱，而是控制饮食和运动这两项健康堡垒得以立足的基础。把睡眠这个基础拿走，或甚至只是让它稍微动摇，我们就会发现控制饮食或运动的效果变得不彰。睡眠短缺时，很快就会产生强烈的饥饿感，食欲也会增加，在睡得少的第二天就会发生了。因为睡眠不足，使得释放饱足讯号的瘦素浓度降低，煽动饥饿感的饥饿肽浓度提高了，这会使你毫无节制地摄取更多热量，对身体组成造成负面的影响。而知道自己睡眠时数的长短很容易，但入睡之后的睡眠品质却很难衡量。在现代社会中，有许多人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成年男性的发生率是 14%， 女生是 5%， 而且患病率跟肥胖有正相关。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白天精神和情绪的不佳，甚至会引发记忆力衰退和提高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若这时候透过科技设备的辅助，可以持续监控睡眠时的血氧饱和度变化，确保自己的血氧饱和度维持在 90-95% 的正常范围中。若睡眠时血氧饱和度长期低于 90%， 甚至是低于 80%， 便能尽快就医评估寻求改善的方法。以我使用的 Garmin Venu 2这款手表为例，除了能监控睡眠时的血氧饱和度以外，它也提供了浅层、深层和快速动眼期的记录。一般成年人一晚深度睡眠的时间通常为 15-25%， 而且会经历4-6个睡眠周期。透过 Garmin 的辅助，这些数据都能够更轻易地被掌握，来协助我判断睡眠品质。以上关于心肺训练和睡眠的这两大要点，不知道你学会了吗？在科技进步的现在，这些数据的观察和功能在许多品牌的智慧装置中都有提供。在预算允许的情况下，挑选符合自己经济能力的智慧手表，来协助管理自己的健康状况和身体组成，它也算是一笔很不错的投资哦。关于心肺训练、睡眠相关的资讯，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边。最后，如果你喜欢超核心所提供的内容，请别忘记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们最新的影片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